大家好，贺沃南如果刚刚栽种的时候呢，我们是不需要施肥的，大概在这个15天到20天以内是它的一个生长恢复期，这个时候施肥的话，特别是浓度把握不好，很容易出现根系腐烂，甚至影响你的贺沃南成活。但是呢，如果你的贺沃南它长出这个新叶片的时候，我们这个时候就要及时的施肥了。贺沃南在长出新叶片之后，如果没有及时的施肥，就会影响这个新叶片生长。新叶片的话会长得比较黄，比较瘦弱，对你整个植株的生长的话呢，都会受到影响。那么这个时候施肥主要是起到一个助苗和壮苗的作用。那么我们到底用什么肥好呢？这个新叶在生长期我们用肥的话呢，主要是给它用这种发酵腐熟好的丙肥水。丙肥水含有非常丰富的氮磷钾元素，还非常丰富的有机质，特别是这个氮含量啊特别的高，有助于你这个新叶的生长。但是如果大家家庭没有这种发酵腐熟好的肥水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用这种花多多十号这种水溶肥，它里面的氮磷钾含量是30:10:10，就是氮含量是比较高的，磷钾含量也不缺失就可以了，有效的促进你的新叶片生长。或者是我们用这种氮磷钾比较均衡的复合肥也可以，直接撒在盆土表面，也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促进新叶片生长的效果，也能够让你的这个贺沃南的这个苗的话更加的壮实。所以贺沃南在长新叶之后及时补肥是非常重要的，补肥的话选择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